开了。不是，福袋还没开，福袋还没开，别着急。你帮我把我那个衣服放在柜子里吧，我没来得及。你好，大雷，你好，你好，雷好啊。衣服还在那放着。欢迎各位哥哥姐姐们，欢迎各位哥哥姐姐们，欢迎大哥啊，欢迎大哥来咱们灵魂直播间。我们的福袋在抖音啊，大哥，我们福袋在抖音。大哥，我们福袋在这个抖音账户啊，抖音账户。当然了，咱们这个大福袋只是咱们每天直播中的一份小小的小福利。老板说了，针对咱们这个抖音直播间，咱们每天都有这个好礼相送的，有专属于咱们抖音客户端的哥哥姐姐们的一份小礼物啊，一份小礼物。只要您来店看车的话，买车就有咱专属的礼品。您来店看车，我们就可以送您小礼品。来店看车就可以送大家小礼品。大家有没有想要礼品的？各位哥哥姐姐们，有没有想来店看车想要礼品的？有的话可以扣个一，扣在公屏上。有没有哥哥们？我们把这个一扣起来，咱们在公屏上扣一波一啊，扣一波一。对啊，福利来了，福利！上点关注，下点赞，一年赚个几百万。不点关注，不点赞，一年到头穷光蛋。大哥真会讲。大哥，你这小词儿真的是一套一套的啊！给大哥说说，给大哥鼓鼓掌。